今天买了这个很可爱的小盲盒，等一下哦，游戏声音太大了。嘿嘿，今天买了很可爱的小盲盒，它是这种的小娃娃。那其实我不知道它叫什么哦，森林家族系列，就是常常逛百货公司会看到的那些动物们。然后我觉得它的好可爱哦。其实它还有出很多，但是我今天想说先买这个来试试看。我一直很想买，但是一直没有买。然后先买了这个小盲盒，它不会很大，所以里面的娃娃应该也不会很大只。里面娃娃应该就是婴儿系列吧，因为它上面写婴儿。OK， 那我解开啦。嘟嘟嘟，会是谁呢？它总共有有这么多可以选，也不是我选了，就是有无尾熊，然后小老鼠、小兔子、松鼠、小袋鼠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小香菇吗？小香菇，小香菇，好香菇。这个是什么？小狐狸，还有个隐藏款，究竟是什么呢？叮叮，竟然是小香菇，但是它其实是小猫咪，然后它有那个香菇的帽子。我刚刚想说，香菇是动物吗？反正小猫咪耶，好可爱哟！你看读读看，我先看它的那个说明书啊，无尾熊的好可爱哦。我最想要的是无尾熊的，其实我最想要的是这只。但是没有关系，我们的猫咪也很可爱。这个要怎么组装呢？哇，它真的很可爱。哎呀，不要乱看。跟小羊儿们在一起。然后先把它的帽子，它的帽子这样，就是一个坑，然后。天哪，这也太可爱了吧！不行，这个真的太可爱了。等一下，放大一点。哎呀，太可爱了！OK， 拜拜。